有人说2020年简单的事情变得很难，比如相见和拥抱。有人说2020年需要一点暖治愈他的苦，比如阳光与一杯热咖啡。告别这一年，愿你我都能像蒲公英自由潇洒，像琥珀坚硬芬芳，流过的眼泪都变成金色，温暖珍贵。